Hello， 朋友们，大家好，我是包包，欢迎收看篮球电饭煲，带您了解最新鲜的篮球资讯。在所有人都认为独行侠将带走这轮系列赛，快船将成为本赛季最大笑话时，他们在第7场用一场胜利堵上了所有人的嘴。在经历了一场惊涛骇浪后，迎接他们的将是一帆风顺。拥有主场优势的快船首轮挑选了独行侠这位对手，然而事与愿违，系列赛一度失控。在连丢2个主场之后，快船开始苏醒，然而客场之旅一上来又是被对手连续打停。之后快船不断调整，打出反击之势，大逆转赢下了首场胜利。接着又下一城扳平大比分，回到主场之后本该乘胜追击，无奈关键的天王山之战，主场再度失守。此时已经无路可退，在第一个生死战，球队再次来到了达拉斯。这一次球队当家球星莱昂纳德彻底打开机器卡程序，狂轰45分，再度将大比分追平。比赛随之拖入抢七大战。抢七大战，快船再度拥有主场优势，但这一轮系列赛主客场已然完全颠倒，所有的主场都以失利告终。赛前谁能晋级也是充满悬念。不过经历了多次的起死回生，快船这一场完全是活了过来。在莱昂纳德带领下，全队7人得分上双，3分线外更是43投20中，完全激活了球队常规赛最准外线的技能包。最终快船126比111战胜了年轻的独行侠，成功的晋级西部半决赛。正如球队主教练泰伦卢所言，达拉斯为球队准备下一个系列赛起到了很好的作用。的确，在艰难晋级次轮之后，快船或许就是西部最有机会杀入总决赛的球队了。快船经过首轮的磨砺之后，全队上下在接下来会更加珍视每一次赢球的机会，再加上客场持续赢球对于球队信心的提升，接下来快船在一定程度上都占据着较大的优势。另外，球队在常规赛不断轮休莱昂纳德的策略，季后赛真的是奏效了。季后赛至今的7场比赛，莱昂纳德场均登场 40.7 分钟，能够贡献 32.1 分、7.9 篮板、4.6 助攻、2.3 抢断、1.0 盖帽，投篮命中率 61.2%， 三分球命中率 42.5%， 罚球命中率 89.8%， 三项命中率接近恐怖的190俱乐部。拥有这样的超级明星，就是胜利的最大保障。而首轮球队本赛季的重要引援伊巴卡还是大部分时间处于伤缺状态。接下来痊愈归来后，机动性更加灵活的小阵容将是对手巨大的挑战。经过一个完整的系列赛，球队除了莱昂纳德和乔治2位攻守兼备的超级明星之外，角色球员雷吉、杰克逊、小莫里斯、巴图姆也都是满血复活，关键时刻都能挺身而出。再加上替补中有隆多这样的控球大师坐镇，西部其他晋级半决赛的球队阵容上很难和快船相匹配。可以说，快船拥有着小球时代最顶级的阵容配置，这也是他们在常规赛期间一度成为本赛季夺冠的最大热门之一的原因。快船第2轮将面对对手爵士，爵士以4比1的巨大优势战胜了灰熊，早早进入了休整阶段。但这样轻松的首轮之旅真的能给爵士带来巨大的好处吗？我觉得不见得。首先，经历了第1轮抢七淬炼的快船，在这场球状态已经全部激发出来了，无论是他们的身体、竞技状态、心理状态、意志品质都达到了极致。第二，爵士作为本赛季常规赛第1的球队，他们在面对快船时并没有表现出联盟第1的优势。第三，核心球员对比来看，米切尔和戈贝尔的内线组合正好和快船锋线群形成犬牙交错的局势，但明显快船双核的巨星成色更足。爵士主帅斯奈德今日接受采访，谈到即将面对的快船，斯奈德在采访中表示，因为莱昂纳德和乔治是如此出色的球员，所以人们就会有一些倾向不去谈论他们队中的其他队员，像莱恩这样的球员，莫里斯今日的表现，还有肯纳德以及巴图姆的防守表现。对于快船阵容的多样性，斯奈德谈到，你将不会把他们所有东西都带走，但你必须做出调整。通常你会随着系列赛的进行而了解更多，你会在开始阶段做出一些假设，然后从这里开始
他们的深度让他们变得很独特。斯奈德还谈到，我们对他们的球员很熟悉，不管是2个人、5个人，还是11个人，我们意识到了即将面临的危险。他们球员能做的事情会让我们措手不及，但这并不意味着他们能阻止我们。对于球队在当地时间上周3之后就没有进行过比赛，斯奈德认为我们在与灰熊的系列赛之前就休息了几天，然后在第一场比赛中没有达到我们想要的连续性水平，这有利有弊。另一组西部半决赛的掘金，去年在快船3-1领先的情况下逆转了快船。上赛季的快船问题巨多，内部矛盾纷繁复杂，加上球队阵容配置问题突出，给了掘金巨大的机会。但本赛季的他们不存在这样的问题，他们强势归来，赢得最终的胜利。快船本赛季的阵容配置更加合理均衡，没有明显的短板。他们在内线进行了补强，外线组织串联能力也得到了极大的补强，双核状态极佳，通过了首轮的淬炼，他们已经完成了全面的升级。小卡不再受体能的影响而拉垮，乔治习惯性掉链子的情况也不会再出现。如果今年总决赛快船遇上掘金，快船一点也不怵，因为去年在和快船的系列赛大杀四方的穆雷已经赛季报销，他们的最强点约基奇，本赛季的快船已经找到了应对之策。在这里不是不尊重太阳，太阳确实很强，但想要战胜联盟第一，想要越过戈贝尔的五指山和爵士的顶级3分投射能力，我觉得很难。就东部来看，已经没有球队能匹配目前的快船。有人会说篮网是快船的直接竞争对手，篮网3巨头确实爆发出了顶级的进攻火力，但哈登的伤情成为了篮网最大的不确定性。全员健康的篮网确实很难战胜，但伤了球队轴心哈登，篮网的进攻将漏洞百出，很可能陷入单打独斗的境地。在攻防俱佳的快船面前，只有完整的3巨头，篮网才有可能击败对手。哈登就是升级版的东契奇，他就是篮网的取胜之药，他好，篮网便是晴天。无法保证哈登健康的篮网很难阻挡这艘全速前进的快船。再说说东部第一的76人，半月板部分撕裂的恩比德强行出战了与老鹰的季一，在自己砍爆39分9篮板的情况下，依然没有战胜季后赛菜鸟特雷杨领导下的老鹰。这支76人核心球员短板太明显，恩比德的健康，西蒙斯的投射，哈里斯的习惯性拉垮，还有面对伦纳德时被抢七绝杀的阴影等，一旦在总决赛和快船相遇，他们很难全身而退。夺冠热门雄鹿队在休赛期进行了大规模的补强，但从第2轮面对没有哈登的篮网时，依旧难以打出状态。你很难想象他们能战胜篮网和76人挺进总决赛。总的来说，经历了暴风雨洗礼的快船很可能就此全速前进。如果他们冲破篮网的阻拦，到达总冠军的彼岸，大家不要觉得惊奇。大家怎么看呢？欢迎评论下方留言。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感谢大家的收看。